今天非常高兴，我们又再次来到这个格力在北美的总代理，而且今年夏天纽约也是蛮热的，对这个空调的需求也是非常高的。所以我想第一个问题问一下欧阳部长，就是我们这个格力空调作为一个家喻户晓的一个品牌，是什么时候进入这个北美市场的？格力进入北美市场差不多十几年了。实际上我们格力现在在整个北美市场呢，在 duct 里是这一块呀，其实我们品牌形象特别高，然后市场占比也特别高，所以在北美市场就格力跟在就是中国国内一样，也是家喻户晓的这一个品牌。嗯，对，所以我想很多一些家庭啊，包括一些商用的一些建筑都在使用这个格力的空调，而且现在我们知道这个北美也非常讲究这个能源节能方面一些要求，所以对空调的品质的要求也是更高了。所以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格力的品牌在北美目前发展的一个状况是怎么样的？格力我们实际上我们的强势主要就是一个产品，一个品牌形象，然后一个销售渠道，就这三块就促进了我们整个格力的整个产品啊，包括市场占有率等等啊都特别高。然后在产品这一块呢，我们实际上现在开发的产品呢是以那个超低温热泵技术为主导的，我们其实开发了全系列的那个超低温热泵技术，我们有超低温的那个深沟中的那个分离机，我们也有 multi 中，我们还有那个商用跟轻商用的那个超低温的 VIF， 我们现在也在开发了个最新的纽约能源署的这个超低温的热泵的川机，这都是这和领先这个行业的。所以我们整个技术呢都是用在这个超低温的这个热泵的这一块，我们也开发了自己的那个双缸双极的超低温的压缩机，这是我们自己的那个有专利的压缩机的技术。就整个这一块我们实际上是走在行业的前边，而且现在也是符合就是美国啊关于这个超低温的热泵的这个技术的发展，包括一些政策啊，就是我们这个都是走在这个技术跟标准行业前列的一些产品。因为我们格力的愿景就是提供所有的这个空气处理的方案，也就是说你在任何的应用场景我都要有那个适合的产品来使用。对，因为格力这个品牌给我们的印象就是在不断的创新，在技术上面有很多的一些突破啊。那所以说如果在北美市场来说的话，你们有没有一些主推的一些产品线？格力品牌在北美市场已经家喻户晓，我们进来十几年了，而且我们现在大概领先的那个市场占比也很高。King Home 这个品牌，就金鸿这个品牌，其实在国内也是很知名的品牌，它是我格力拥有的高端品牌。我们现在在北美也是在推金鸿品牌。金鸿品牌因为它现在主要是针对这个美国的北部和加拿大地区，这个地方气候比较寒冷，所以它的这个侧重是在推那个超低温系列的高能效的全系列产品。我们格力空调包括现在的这个金鸿的品牌，就无论在夏天还是在冬天，实际上是双机一体的这样的一种性能，对不对？因为我刚才主要是强调超低温制热，这主要是因为这个美国的北部跟加拿大都比较寒冷，但实际上我这个双缸双极压缩机啊，它实际上在夏天呢，它能够在54度的情况下能够顺利的制冷。实际上我们现在在中东整个在卖的那个就是在夏天的那个高温的那个空调啊，对，就高温情况下制冷的空调，其实用的也是双缸双极的压缩机，只是因为我们在美国北部啊和加拿大地区，它因为夏天不是很炎热，因为我们这边主要是就冬天寒冷，我们要在冬天的寒冷下继续用那个热泵制热，因为现在美国政府其实也出了很多这个能效的这个法案跟一些政策，鼓励你使用这个热泵的产品，所以我们就是重点主要在这个地方就是超低温热泵，因为我们在-30度还能够提供稳定的热泵制热的这个技术。从普通的民众的角度来看，他判断一个产品的一个好坏，他可能就是说，一个是能不能帮我省电，帮我省钱，同时故障率很低，
然后又有很好的一些售后服务。所以我想问一下欧阳部长，就是我们在北美市场如果推广一个产品方面，你在这几个角度来讲，你们有没有一些措施？那我们当然有措施，首先就第一个就是你产品的质量就一定要达到非常可靠的这个程度，这个也是我们格力擅长的这一块。然后就是我们这边的服务安装技术支持，因为这个主要就是 Kenny 这一块，他是我们金鸿在东北地区的这个代理，他在这边就要建立完善的这个售后体系，安装体系，包括技术支持的这个网络。这三年中间我们做了很多的就是这边的住家的或者是商业的我们都有做，所以就目前来说我们在有了一条完全就是可以服务到在维修方面或者是出现故障我们都会有及时有工人直接去解决，如果工人做得不好我们这里还有重新有做他们的培训服务。因为现在美国政府也非常强调这个节能减碳的这样的一个目标啊，所以它在能源设备方面有很高的一些要求，所以在这方面来说的话，你们是不是也配合政府的某些政策使这些产品能够符合这样的一个标准或者？对，所以现在我们就中联体就推出了 King Home 这个品牌，所以它的节能非常高又省电。再说呢，在能源局的我们在这个设备方面呢，也是得到比其他品牌的高出了15%-20%左右，所以这个是我们现在主打的。在长岛的一部分像 low income 的，所以我们也做得不错，所以我们就完全帮他们申请，一直就到安装到退到 rebate 为止，所以我们是一条龙服务的。大家很关心就是政府有这个能源补贴的一个计划，如果购买相应的格力或者金鸿的一些产品，他们到底怎么样去获得政府的这样的一个能源补贴呢？好的，那我就跟你简单的说一下，通常呢就是有客户到我们这里以后呢，我们会确认了地址以后呢，我们会派工程师到他家里去做一个测量，应该是用多大的机子，所以就我们会拿回所有的测量图呢就回来，再呢我们就这边的工程师就会计算，按照能源局的方案我们来计算他们这个是需要多大的机子，是这样的话呢就我们会给客户会报个价钱。可你那这样子是客户要先预付所有的安装费用和机子的费用，然后再等待政府给予这种退税的补贴吗？基本上呢是客户不用先付的，所有能源局批准的这个 rebate 呢我们就会先垫付出来。那现在很多民众家里可能用的还是一些旧的老的一些品牌的一些空调，那如果他们要去更换我们现在新金鸿这样新的一些产品来说的话，从家用方面你觉得有哪些选择？家庭用的这个使用啊，其实我们是能覆盖所有的应用场景。首先在这个美国这种传统的那个独立屋的这个情况下，我们其实有这个超低温的呼吸机，如果他使用了那个燃气炉，我们现在就有这个呼吸机配那个 A-Coil 配燃气炉，我们属于那个 Dual Fuel 双燃料的这种解决方案。它就是当然首先第一，夏天我们能够制冷，冬天在超低温情况下，包括我们可以一直到-30°C我们都可以制热，热泵制热是用电驱动的热泵制热，但是它以前的那个燃气炉呢，我们可以继续保持在那个地方，我们把那个燃气炉可以作为一个备份，然后如果说是像这种高层建筑的话，我们就有很多解决方案，我们就有这个我们分体机的超低温的single中的那个解决方案，包括如果是比较多的房间啊，一个 apartment 这种我们就有 multi 中的解决方案，如果是你一栋楼的话，我们就有那个超低温的 VIF 的解决方案，然后轻伤的场合我们就会有那个超低温的呼吸机的解决方案。就是无论你这个家庭是 house 还是公寓，是旧的还是新的，里面是燃气的或者是电的，我们都有相应的空调的品牌能够配备。是的，而且我们还是超低温的，还是达到这个
这个补贴标准的，还可以拿到退税的，拿到政府补贴的。OK， 所以今天我们来到这样一个展示厅，我们看到很多的一些机种，大大小小的。所以下面我想，能不能我们实地的来了解一下不同空调的一些性能和它的功能？罗总，我看我们这边真的有好多不同的机型哈。是的，有没有一些就是最新的值得介绍的机型？好的，我来给您介绍一下，这是一款全球领先的独一无二的窗级。啊，这个窗式的空调机，这个外形看过去就比过去的窗式的空调机美观了很多哈。是的，从传统上来讲呢，我们考虑到窗机的时候呢，都是以为呢窗机呢是在我们夏天的时候可以产生冷气，对，给我们的环境，这就是空调机嘛。空调机窗式大家去想到就是空调机。但是这部机的独特之处在哪儿呢？它的独特之处是在于呢，除了在夏天可以制冷，这部机子呢还可以在冬天利用我们的热泵制暖的原理来制热。哦，所以这个是两用一体的，它可以夏天制冷，冬天制暖。嗯，因为纽约现在很多一些老房子还是用这种窗式的空调机，但他们就是只能是夏天用，冬天的时候都要烧其他的暖气，所以这个装上去真的就很方便。没错，在我们纽约地区来讲呢，在这个冬天的情况下，一般我们是烧煤、烧气和烧油来制暖。对，那是一种对大气会产生很多有害的物质的方式，是不是一种呢节能节碳的方式，环保的方式。对，所以我们这部机子呢是采用了最新的格力热泵制暖的技术，在原有的夏天制冷的情况下增加了冬天制暖的功能。对，所以他就说只要用电就可以了。没错，对不对？没错，用电就解决了夏天和冬天冷气和暖气的需求。没错，对，而且这部机子呢非常的安静，它只有42分贝，是一种可以在可以说呢它的使用呢是会非常的安静。除此之外呢，这部机子还带有 WiFi 功能。哦，确实过去的窗式空调大家还有一个诟病的就是一开机嗡嗡嗡就非常响，所以这个是很安静的，所以睡眠基本上来讲就听不到太多的这个音响声响。没错没错没错。Okay， 你刚才提到说用 WiFi 来控制，就是说它可以在手机上面安装一个应用程序，没错，然后可以遥控的来控制。没错。那么呢我顺带就介绍一下给您听了，因为目前呢在我们纽约市或者纽约周边来讲呢，大部分的空调制冷制暖产品呢都有政府这个补贴计划。我们这款机子由于它的这个环保的，按照环保要求呢，它的技术方面采用的是比较新，所以的话呢我们目前呢在纽约市呢包括能源局包括房屋局他们正在研究呢我们这款机子到底放在哪一个类目，然后呢稍后的话呢这款机子呢很可能呢会有补贴给大众，就给用家。对，这个太好，就是说如果购买这个机型的话，就能源局也把它纳入了一个补贴的一个计划。对，只不过它这个技术标准太高了，现在能源局要看看它定在哪一个档次可以拿到什么样的补贴。没错，对对，没错。Okay， 正是这样。太棒了。文清，我看这上面很多都是我们金鸿的产品啊。对，是不是它不同的种类？是，我们是有挺多的比较完整的一个产品线来辅助美国的市场。那么在我们面前的这两款呢，实际上是我们比较主打的家用的中央空调系统。一般大家都总觉得空调最早之前的空调概念就是能够制冷，然后一个壁挂机就 OK 了，实际上它的运用空间在美国的特定环境，特别像我们叫 house 这种，其实是可以做到的。像比如说它一台这样的外机，
匹配一些不同的选项在里面，可以做到中央空调的效果。中央空调就是冷热都可以，都可以供应的。对，是、嗯。实际上用这些，我们用这种热泵技术的冷暖空调，不光是节能，而且是对这个大气环境的保护也很好。哎、嗯，最主要的，对我们自己实际来说，也有能够做到这个省到很多空间，嗯、因为我们楼下地下室，大家很多人都是一个 house basement 需要一个 furnace。或者说是在yard的里面做一个很大的 oil tank， 这些东西你一旦用了这样的热泵空调，你根本不需要这种以前传统的这个 oil tank 呀，或者是 furnace 的楼下，因为 furnace 每年你也要做清洁的，其实也是一种额外的 cost。 对对，所以这个来讲，一个是省了很多的空间，然后你讲节能就是省电，对，对不对？然后又环保，对，嗯，是的，嗯。对，这些都是可以拿到很高的节能补贴的。哦，对，这个是很关键的。是，对，是非常。所以也是一样的，就是说如果现在很多的一些家庭其实可以升级更换到我们晶弘的这样的空调产品。是的、嗯、现在呢一般在美国的大环境目前来说，加州跟纽约州是在节能方面的领头羊。嗯，所以当纽约州和加州在节能这方面做出比较卓越的这个成绩的时候，其他的各个州会相对应的就是相随而来、嗯、现在目前已经是进入这个状况了。我知道 New Jersey 已经在进入这个rebate process。 那对于纽约来说，不论是康爱德森电力局还是长岛的 PSEG 电力局，这些都是符合可以拿到高额 rebate 的机型、嗯嗯、而且在大能源的节能法的当中也是可以拿到退税。哇，嗯，而且现在是不是说有一个出台一个新的能源部的一个节能的一个计划，马上就要实施了？是的，对不对？对的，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大的这个优惠于民众的这样一个措施。对的，也可以省很多的税，非常多、嗯、就是目前的这个马上就要实施的 IRA 法案，实际上我们就说大节能法案，嗯，他们分为两部分，一部分是退税，那退税今年已经开始，所以如果是购买了晶弘我们这样的中央空调式的这个中央空调的机子、嗯、他们在年底的时候给他们的报税师他们的买购买的收据、嗯、可以拿到30%或者是2000块钱封顶的退税，这是第一种、嗯、那么另外一部分大节能法要进入的明年开始，那有额外的一笔 rebate， 那么就在能源局的基础上额外的这个是属于 federal 联邦给的一些退税。嗯，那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节目播出的时候，这个观众其实应该行动起来了，应该要了解了，对不对？向你们咨询一下具体的一些比如说怎么更换升级换代的一些方案出来。是的，是的，然后你们会有专门的工程师啊、上门去测量，然后给出一个最好的使用什么样的机型，然后可以省多少电，这个都可以测算出来。是的，是非常重要、嗯、而且就是说我们在消费者现在是非常聪明的，都会到上网去学习一些普及知识。对，那么普及知识的方向和选项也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大多数的客户进来都是懵懵，有的时候对都搞不清楚，感觉我想拿到一个有 rebate 的机子，但真正给你做到选型适合你的时候，我们在做选型的时候要考虑到你的需求，同时也要能够考虑到你的需求是否能够让你的利益扩大化，选到你最好的机型，既满足你的要求又能让你拿到实惠，这是我们的一个希望给大家得到的一个不同的体验、嗯、是的。对，那除了这些民用以外，我们有没有一些商用的一些空调？因为现在纽约建了很多一些新的公寓啊，对啊，有没有一些这方面的一些机型介绍？其实商用的中央空调有几种，其实一种像这种大体机，嗯，它可以连带非常非常多的公寓的几个公寓合在一起，对、嗯、不同的单元，嗯，或者是如果是开发商他们的这个建造的这个房子是、嗯、比如说是出租也好还是销售也好，大家都希望有一个独立的电表、嗯、那么独立的电表就需要有一个独立的空调来控制这一个家庭的运用。对，在这样的情况下，很多的 developer 会选择这一款的这一种外形的空调外机，包括晶弘的、嗯、晶弘也是达到这一个目的的、嗯、但是最主要的就是会用不同的选项的内机了，因为我们很多人的概念就是、哦、最早的概念就是一个壁挂机，那么凸出来的在墙里是在墙外面的 对吧、嗯、但是现在有很多的可以深藏在里面墙内的，那么你做到美观、啊、对，这是很好的一个选项，所以你可以把这种风机镶到在墙里面，那么外面就一个非常时尚的，他们现在有一个 linear 这个diffuser， 但非常时尚欧化的这种流水线、嗯、
可以看到，所以它根据不同的吨位，它可以选不同的大小的这个风管机。嗯，另外一个呢比较通用的是在办公室里面的，这边是现在已经发展到八面通风，那么八面送风，所以说你把一个吊顶机放到一个天井上的时候，八面送风，那每个房间的每个角度都可以得到冷暖空调的这个供应，所以这也非常好，也非常实用。实际上，嗯，所以外挂机是凸出来可以看到，是的，像这种都是内嵌式的，内嵌。我们经常在很多新的公寓里面就可以看得到，对的，你看不到这个空调的这个外挂机，但是各个方向都有这个暖气或者冷气出来。所以陈老师，您介绍了很多纽约的很好的楼盘，所以你看很好的楼盘时候，他们就用内腔型的，对，他们不会用外挂机。是的，对。珠海格力空调有限公司推出高端品牌金鸿，开拓美国市场，坚持技术创新的同时，更因符合美国节能改革而备受关注。环保健康、节能省电已经逐渐成为美国家庭选择空调时不可或缺的重要组成部分。